五一前后，我和我哥闲来无事，回我老家，又探访了一下童年老去的老虎洞。看了吗？老虎洞来了啊！这洞在这，我看洞在这儿呢。看，洞在这儿，就是最中间的地儿，看了吗？这是洞，这是洞啊！整个这个山崖能有150米吧？这个，我操！这个看啊，哎呦我操，洞在哪儿？洞在哪儿？洞在哪儿？这儿呢，看到吗？洞都已经这儿呢，看到吗？太小了，离中间。嗯，这就那洞。看啊，这里有水，看了吗？整个这个上头都有水。我给它弄得最小，看看多高，看看多高。这都是水吗？嗯，下来吧。对，看那个都是水。那你指一下那个水，不知道下来吗？啊、嗯，那都是水，看了吗？这底下嗯，看看高不高？我操，仰着脖子都疼啊！哎，这个地儿，哎，你看看这个，你看这卧佛，看这佛头，看这像不像？特别特别像吧？看这佛头。看了吗？这是卧佛，看了吗？像不像？像吧。哎呀，历尽了千辛万险，看啊，看有多高啊，几百米高，看了吗？好，看不到顶，看了吗？这么高。这就是我老家的那个叫老虎洞，其实全国各地老虎洞有的是。但这个是我老家的，就是离我家，其实直线距离2-3公里。我小时候经常来，这是几十年以后啊，再一次来看看有多高。这个高的简直让你无法想象，看了吗？看这高度。这个山洞里还有水呢，看这就水的痕迹，看了吗？我哥哥已经捷足先登了，已经进入洞口了。看，我现在已经进入山洞了。这个山洞里面有水，看了吗？看这水了吗？滴答滴答的。这里有好多个分洞。我哥在那儿呢，啊，看这儿呢，我跟我哥我们俩一块来的。然后那个。这个里面，哎呀，非常非常，也是滴的水，你看了吗？这也是滴的水，你看了吗？啊，那上面你看，那上面也在滴的水呢，看了吗？这是水，看了吗？这也是水，看。这都滴水啊，这个水，据说是很纯净啊。这个山，这个山的海拔正好是1000米，就1000米的高山上有水，就是从这个等于山顶往下滴的水，你看了吗？就不知道这个是个什么原理。人说山多高水多高，可能就是这个道理吧。就是我老家这块有好多山洞啊，就这是只是其中一个啊，边上还有呢，在几公里之外还有，那个有好多好多山洞啊，山洞里有可能有溶洞，但是不知道啊，就是没人开发就是。你看这个，谁也弄不了这个，你看了吗？这个是不是像躺着的卧佛？这个山特别特别像，这山是像不像是卧佛？非常非常像，看了吗？哎呀，这个大是啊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啊！嗯，这是洞口，这边还有一个洞口，看了吗？可能挺神奇的，希望那个考古爱好者们。来那个一探究竟，啊，这我不说吗？山多高水多高，看了吗？看这水，滴答滴答，原来是在这儿滴的，在这个地儿。冬天啊，现在对，过会儿你知道冬天这块儿这个就那个冰炉子，冻了嘛，冬天就是已经冰的都下来了。
看着水，牛吧。这谁还弄了呀？这个我小的时候，这下头是有石盆，其实不是石盆，是那个滴水穿石就是形成的盆，那个盆呢都被人家给破坏了。现在就是不知道谁弄的这么两个塑料桶，我也接点这个圣水吧，啊，神水。哎，这水真好。嗯，咱俩应该喝点啊。纯天然的，一点污染没有，这水。哎，咱俩应该喝点呗。啊，我接着我一脚喝点这啥。嗯。那你看我哥。他妈下不来了，你看他，看我哥下不来了，你可注意点啊，你慢点啊。这种地方真他妈不好弄，还行了，看我这没带手电，这是手机的亮光，看这儿一个洞，看了吗？这里还有一个洞，看了吗？这个山洞还是很神奇的，这是我老家的洞，这是我老家的山洞，反正，哎呀，挺神奇的。这里头，如果要有人开发的话，有可能能，开发出来什么东西也未可知。这个是最神奇的，就一小口。我们说嘛，一个人，你看看有多大？还费劲呢，进去还。看看。看这个地儿有多大，这我守在这个洞的中间呢，一个人能钻进去，但这里头呢别有洞天。里边俩都关照耍钱啊，里边四个人、六个人、十个人就没问题，就在这里头，在这里赌博的。那就古代也没有抓赌的，谁知道谁会跑这儿来耍钱来？得耍多大的钱？我操！你看这个洞里就这个地儿哈，就是这块石头这个地儿，好多年以前，大概是我等会儿说，大概是我二岁左右，就在这个地儿，这个地儿原来是一个石，就这个地儿啊，这个地儿原来是一个石头桌子，就方方正正一个石头桌子，那个桌子在这儿呢，现在啊就是这个桌子。这个桌子呢，原来呢就在这个地儿，就在这块石头这儿。这个地儿呢，好多年前啊，就有那盗墓的从这儿挖出一个古墓来。这是到底挖到什么，我们都不知道啊。反正是被人给盗掘了啊。这里现在，这里现在还有什么东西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应该是，我认为应该是有。哎呀，我从那个洞里出来了，再捞一眼这洞。其实这个洞我来过好多次了。然后我再给你看一下这个洞上面的石壁啊，你看有多高啊？看了吗？看有多高？看看。老虎洞，谁他妈起的名？我们把这个叫老虎洞啊，那意思就是小的时候这是老虎住的地儿，这就是意思是很多年以前，比如说100年前，或者是多少年前，老虎在这住。其实不是，其实啊，就不知道。嗯，但是这里头。但这里有好多那个粪，应该不是羊粪，就是鹿粪，应该是狍子或者鹿，狍子或者鹿，在这里住，不可能是羊，谁往这么赶，往这儿赶的，多高啊？羊要是跑这儿住来，这把羊倌给累死了。我觉得，这就是我老家的这个，我们把它叫老虎洞，意思就是。几百年前这里是老虎住的地儿，实际上不是啊，这就是自然形成一个山洞啊，山洞里还有钟乳石。这个山洞非常非常的大啊，里面到底有多深呢也不知道。我一直想找那个不是探险啊，应该是科考的人到这里面来看看。哎呦，我太累了，把我给累屁了。那个前几年我看到一个报道啊，是有那个专家那个考证，飞将军李广，就是他射那虎啊，就是那个叫什么来着，草惊风啊，平明寻白羽没在石棱中，对对对，平明寻白羽没在石棱中啊，
把箭射在那个石头上，就是这个地儿啊，这是这不是我瞎说啊，是那个啊有专家考，对，因为这个老虎洞边上它有一个汉城，就是汉代的非常大的一个城池啊，就在老虎洞，离着老虎洞大概有个也就十多公里是吧，嗯离岸讨惊风，将军夜引弓，平明轩雨，莫在石门中吗？看了吗？这就是我生活的村庄，一个一个的村庄。这个就是我说的特别像的一个卧佛，这个太像了，是我的一个朋友发现的，他来这儿他发现的，他跟我说的，我原来还真没注意。我现在站着的地儿呢海拔大概是1000米，就不算高啊。这个地儿的最高峰就这个，就是最远的这个，就是对，就这个山峰。这个山峰大概有1700米，我估计啊，就这个尖儿的这个山峰是最高的。哎呀，经过了千辛万苦，我们终于又下来了，真是累够呛。看了吗？这就是我们去的老虎洞啊，这是一个大山崖。我现在这个屏幕的最中心啊，就是看着有一块黑的那个地儿，就老虎洞，然后再把我这个屏幕最中心这块也是一个洞啊，这个山就是这两个大石头山嘛，两个洞啊，终于下来了，这累的简直累屁了。看我哥在前面呢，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